私、生まれも育ちも葛飾柴又です。帝釈天で産湯を使い、姓は車名は虎次郎、人呼んで風天の虎と発します。天有银次郎的故事是一部历时近30年、全长49部的日本喜剧电影，与《远山的呼唤》、《幸福的黄手帕》等同为日本著名导演山田洋次的作品。于1980年代作为最早期引进中国的日本电影，成为中国一代人的回忆。影片讲述的是一个热爱家乡却四处流浪又四处失恋的浪子闲人银次郎的故事。该剧以轻松有趣的人物和剧情，生动地展现了真实的日本生活，并贯穿着日本美丽的自然和人文风光，在日本风靡一时，受到了日本观众广泛共鸣和欢迎。其主角银次郎的扮演者富美清也因贯穿全剧，创下一位演员出演最长电影系列的吉尼斯世界纪录。银次郎的故事是影史上最长寿的喜剧系列，直到银次郎的扮演者霍美清的离世才不得不终结。2019年作为银次郎的故事上映50周年纪念，该片第50部作品上映，并被选为第32届东京电影节开幕式作品。今天我们来到了剧中主人公银次郎的故乡东京都葛饰区柴又，距离东京市中心乘车约30分钟的地方。随着银次郎的故事系列电影的热播，柴又这个原本偏僻的小地方作为电影的主要取景地也随之名声大噪。虽然对于没有看过这部系列电影的外国人来说认识度不高，但却是日本人心中东京的主要观光地之一。柴又参道商店街通往第十天提经寺的大门，街上保留了很多五六十年前的老房子，商店里售卖日本传统的米果鲜贝还有糯米团子，充斥着浓浓的怀旧气息，吸引了不少想体验昔日日本风情的游客。电影中银次郎的老家经营着一家艾草团子店，于是艾草团子也就成了来到这里必尝的美食之一。这家老字号团子店高木屋老铺在当年也是深受演员与工作人员的喜爱，不添加任何多余的成分，保留了食材最天然的味道。在这个冬日里来一碗热乎乎的关东煮，再品尝一下三种不同口味的糯米团子。经常在日剧里面看人家吃团子，看见它好好吃的样子。我靠，瞧一个非常的香甜软糯。感谢大家这一期的收看，这样的日本街道你们喜欢吗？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就来关注一下吧，临走别忘了点赞跟转发哟。